大家好，我是愤怒的调音师。上一集教大家做怪兽音效、大魔王音效，最后提到了一个效果器——合唱效果器。今天我们做机器人音效和系统声音效都会用到它。先说穿越系统流必备的系统音效怎么做？先复制一条做好的人声基础音轨，也就是噪声门、压缩器、去齿音、EQ 这4大件已经调好的音轨。这个人声基础音轨和套路参数在前面的教程有详细讲解过，不知道的同学可以回头看看。复制好音轨后，添加效果器，点击加号，找到 Modulation 调剂类效果器，找到 Chorus 合唱效果器，打开效果器面板，点开预设这里，找到 Double Jump 这个预设，搞定了。对的，就是这么傻瓜。下面我们听听效果。电视里正在演《水浒传》，武松进客栈大喊一声：“小二，来2斤牛肉，山一壶好酒。”我问我爸，为什么武松一定要点牛肉，不点别的呢？我爸白了我一眼。是不是听起来就是那种系统女生的声音？实际上，这个合唱效果器的大部分预设都符合我们做系统声的要求。刚刚这个 Double Jump 也是我随意找的。如果大家有兴趣，可以把每个预设都试试，都挺好玩的。做完系统声音效，我们再做一个机器人音效。机器人声音稍微复杂一点点，效果器要用好几个。首先还是先复制一条做好的人声基础音轨，点加号，找到 Modulation 调剂类效果器，找到 Chorus 合唱效果器，还没完，再点加号，找到 Flanger 双边效果器，一个还不够，再点加号，再加一个 Flanger 双边效果器。所以我们这里要用一个合唱效果和2个双边效果器。上面说说怎么调，点开合唱效果器的面板，预设这里找到 Saki Tiger， 搞定了。再打开第一个双边效果器的面板，点预设这里找到 Model Voice， 把干湿比改成50%。打开第2个双边效果器，点预设这里找到 Resonate TV 这个预设，然后把干湿比改成50%，然后就搞定了。下面听听效果如何。机器人音效轨和机械人音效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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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机器人音效轨和机械人音效轨。机器人音效轨和机械人音效轨，机器人音效轨和机械人音效轨，机器人音效轨和机械人音效轨。感觉还行吧，当然如果想要有机器人讲话感觉，还得是靠主播录出机器人讲话跑调的效果。好了，看到这里，大家会发现做这些系统音效和机器人音效其实都特别简单，套几个调制类效果器就可以了。大家也可以试下拿这些合唱效果器和双边效果器自己瞎调一下，看看能不能调出个乱七八糟不知道什么鬼的效果。好了，这集就先说到这里。如果还没买声卡话筒的同学，可以找楼主买哦，绝对不坑你小白，粉丝还有优惠哦。最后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声卡话筒、耳机音箱等等各种录音直播设备，楼主都有卖哦。买设备找愤怒的调音师，某宝搜索愤怒的调音师，对，就是这2家。楼主的京东店也已经开了哦，京东琴噪声乐器专营店已经为你准备了性价比最高、最专业的录音直播设备，谢谢支持。